航空界流传着一个段子，自从冷战以来，英国航空工业造出来的飞机颜值总是两极分化，要么像协和 TS2.2 那样优美，更多的像闪电、唐娥、猎迷那样奇葩而丑陋。而暴风隐身战机出现后，将英国飞机的丑陋程度带到了一个新的境界。暴风号称第6代战斗机，比 F-22还要领先一代，拥有更好的隐身性、更长时间的超音速巡航，信息融合能力也更加划时代，采用 VR 沉浸式座舱。暴风完全取消了水平尾翼，只有2片外倾的垂直尾翼，蝶形主翼后缘是 W 型。然而性能好是一时的，丑却是一辈子的事情。就这大头娃娃般的机头确实很不协调，菱形机头在气动上可以产生一定的涡流作用，但暴风的机头截面却很奇葩，棱边外飘的非常夸张，这会令机头流畅更加复杂，影响后面进气口的效率。夕阳西下，暴风的机背就像是被锤头敲平了一样，既没有掠夺者公鸡机封腰面积率那样的流线型美感，也没有米格31阳刚直线般的暴力美学，了无生趣。原本宽间距布局的发动机舱，隆起的部分愣是抹腻子一样连成了一体，毫无曲线可言。对比之下，YF-23的尾翼设计就堪称典范，科幻和技术感融为一体。而近日英国航展上，暴风模型还进行了公开展示，座舱供游客排队体验，其实里面啥也没有，连块仿真大屏幕都不给，储备融合式座舱全靠游客看着一旁的展板自己脑补。毕竟这个大号模型都是用钢管架子、玻璃钢、塑料等材料糊出来的，座舱盖就是个廉价的透明塑料，只有起落架是从报废战机上拆下来的真品。比如这架 F-35B 同处一室的暴风，大头娃娃的特征令肥胖的 F-35B 电球都自叹不如。各国军迷网友纷纷调侃，暴风真不愧是史上最丑的隐身战斗机，美颜相机也拯救不了英国航空工业的美学设计。